Hello，姊妹们，给爷爷买的药到了，先给爷爷送去。爷爷这2天天给我打电话问他药到了吗？药到了吗？说喘的不行了，走，现在赶紧给送去。刚拿来天都黑了。可抠了，这老头。老会我你呢？我不是怕你喘难受吗？我得连夜给你送来。我好吧？好。孙女好不好？你大了。孙女的好不好？好。给我钱。走啊，上屋呀。啊，上屋走。这什么乐器？就是那个吸乐器。吸的啊。那我不有吗？他这里边自带的呀，他没有那种的了。那我给那钱。你不说不给吗？这次不给嘛，我用不给。你不是说不给的吗？俺都不好意思要了。给。你要藏搁这盒里了。人老我都拿给你看了。几百2盒几百？2盒500。2盒500啊。那么点，你看，还个2000多块钱。 2000多，够多的了已经。我一个家里多个人了啊。也过年是花。过年我还给你嘞。那过年你给我什么？我过年我给你钱。我500不好听，多给100吧。没500多好钱，也不给，你不给说这500不好听，给400哦。4更好不好听，6好听，66大顺。我不信你话，我信你，我这100块钱弄我自己的花，我再多给你100。你点试试，我的天，又吐沫沫，这钱我不要了。2、3、4、5，你不要那多啊，你不要我都留着。你往我手里搁，你往那上搁，明显不想给我的。奶奶，你给奶奶俩小子还娘卖东西收钱呀？我那还要搬个柜台的，他说我说啥的？你这还非要我给你递给你手了？这又得藏起来。我这还多钱？我也不是。3亿，3100。你不是说只有2000多吗？那1000多拿走了。要从结婚呀，真的给你1000，俺1分钱不要，这500块钱我也不要。妈，给你。那给我们呀？你年龄大了，我还能要你钱？你给我们呀？你们身体不舒服，那孙女该给你买药的，还能问你要钱？哎呦，俺孙女也高兴啊。孙女哪回不疼你？孙女还高兴。高兴啊。孙女好不好？啊。疼谁都不如疼孙女的，是吧？哪回没疼你啊？拿着，减500块钱。不要。我不要呗。不要他那么难，我年轻人，我算成我能挣钱，我要他那么难。拿走。不要拿走。那车钱这里还有4000。3600。3600。这本是我当兵领钱的，专门留当兵领钱这本。等对我讲，以后留我领的。留你领嘞，留给你领。现在我领你领的我算喽。那这是什么？那也是那新票的。什么新票的？新票刷的，也是留交电费的。搁那里人家软票他不能收着，他不要。什么意思？我专门都给留着新的。这多少钱？那是200多吧。这200多都值了。也有50的，也有10块的。都是新的，你看一大沓。都新的。那他搁那里都捏着呢。那我弄2000都他都捏给看了。
哎，这回弄好奶挂上了。你别说你不要，你要不拉我还准备给点300块钱糖。真的假的？真真的假的，老我太感动了，老，你让我哭一会儿吧。老，我怎么那么感动呢？要病人的。俺老今天穿的怪干净的。这不是你给我买的褂子吗？穿上了。都穿了，穿多长时间了？孙女给买衣服好吧？好。孙女好吧？好，孙女好。孙女。别多。孙女有多好？我孙女好。能多好？什么叫能有多好？能多好？好的地方好到天上。好到天庭了。快点。拿走了。走吧。